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烟火味厨房。夏天我们要多吃苦瓜，今天用苦瓜分享一道好吃的美食。首先准备一条鲜嫩的苦瓜，清洗干净，然后再把头尾各切掉一小部分，接着对半切开。现在是苦瓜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也是一年当中最好吃的时候。接下来准备小孩吃饭的勺子，把苦瓜里面的苦瓜籽和瓜瓤全部掏干净。因为苦瓜的内壁有一层白色的膜，这也是苦瓜苦味的重要来源。尤其是不能吃苦的朋友，我们要多刮一会儿，尽可能的刮干净一些，刮制成视频中这样的透明状就差不多了。全部处理完之后，我们再来改下刀。今天的苦瓜也不需要切太薄，大约在1块钱硬币的厚度就可以了。苦瓜不仅口味独特，还具有丰富的营养物质。苦瓜虽苦，却不会把苦味传给其他食物，所以它又有君子菜的雅称。切好放在小碗中，接着加入小半勺的食盐，然后下手抓拌一下，使苦瓜的表面都裹上薄薄的一层食盐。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左右。接着准备一个小碗，往碗中打入几个鸡蛋，鸡蛋也不需要太多，2个就可以了。加入少许的食盐，可以加速蛋白的凝固。加入1勺水淀粉，可以使鸡蛋更加的鲜香滑嫩。搅拌均匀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小块豆腐，选豆腐我们最好挑选这种嫩豆腐，因为嫩豆腐做出来的口感会更好一些。首先对半切开，然后再切成 0.5 公分左右的小条，最后全部切成 0.5 公分左右的小方块。全部切好，放在准备好的碗中。接下来往碗中加入多一点的温水，大约在50度左右，加入小半勺的食盐，搅拌化开，浸泡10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豆腥味。接下来准备一小把白玉菇，首先把白玉菇的根部切下来，把单连在一起的掰开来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处理好放在准备好的碗中，接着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把白玉菇清洗一下。白玉菇看似非常的干净，其实表面有很多的灰尘或者是杂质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清洗干净。现在的苦瓜也已经腌制好了，加入食盐腌制过后的苦瓜更加的脆嫩，同时腌出了很多的水分，这也是苦味素的重要来源。往碗中加入小半碗的清水，下手抓洗2分钟左右，充分的把苦瓜表面的食盐抓洗干净。然后再用力拧干水分。全部处理完，放在准备好的盘中备用。现在的豆腐也已经浸泡好了，同时泡出了很多的豆腥味。把豆腐控干水分，放在准备好的盘中。所有食材准备好，我们开始操作。起锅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下入准备好的鸡蛋液，像视频中这样稍微的转动一下锅。我们要把鸡蛋煎成一个薄薄的圆饼，不停的转动，使蛋液快速的凝固。鸡蛋液完全定型之后，稍微的放动一下锅，这样可以防止粘锅。煎至一面金黄，我们就翻过来煎另外一面，把2面都煎至金黄，煎成视频中这样金黄金黄的就可以了。把煎好的鸡蛋放在案板上，然后我们再来给下刀。
鸡蛋也不需要切太细，像视频中这样大约切成 0.5 公分左右。如果切太细的话，那样很容易断。接着另起锅，锅不用放油，然后下入准备好的苦瓜，开小火煸炒，把苦瓜表面的水分炒干，大约翻炒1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更好的激发出苦瓜里面的营养，也不需要炒太长的时间。接下来加入多一点的开水，这里一定要是开水哦。然后把准备好的白玉菇也倒在锅中，开大火，大约煮2分钟左右。因为白玉菇没有焯水，我们要提前煮一下，这样吃起来才更加的放心。接着把准备好的豆腐也倒在锅中，稍微的翻动一下，使豆腐受液更均匀。随着温度的升高，出现了大量的白沫子，我们要把这些白沫子全部捞干净，这样做出来的苦瓜汤才更加的清脆好喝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借您花菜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，非常感谢。接着把切好的鸡蛋皮也倒在锅中，接着我们再简单的调下味，加入大半勺的食盐，小半勺的鸡精，少许的胡椒粉，其他什么调味料就不需要添加了。在出锅的时候加入少许的芝麻香油，增加香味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苦瓜三鲜汤就这样做好了。碗中加入切好的胡萝卜丁和葱花，然后把准备好的汤汁倒在碗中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稍微总结一下，炒苦瓜的时候不需要加食用油，因为鸡蛋在煎制的过程中吸收了很多的油脂，不然的话做出来的汤非常的油腻。苦瓜里面加了白玉菇、鸡蛋和豆腐，营养十分的全面，非常适合这样炎热的夏天喝。如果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